型货轮遇上狂风大浪，在海中上下颠簸，就像是搭海盗船，浪花不时打上甲板，船员录下这惊险瞬间，景象震撼。船身严重摇晃，船舱里的物品也散落一地。货轮在台中外海出港，遇上11级强风，6米浪高，受到台美台风外围环流加上东北季风共伴效应发威，不止海况恶劣，东部北部地区都迎来致灾性豪雨。大雨不停，宜兰多处路段出现积淹水，莱阳大桥下涵洞积水超过40公分，汽车只能涉水而过。宜兰县累积降雨惊人，在阳明山的累积降雨已经来到了500毫米，而宜兰山区也超过300毫米。我们要提醒这些地方的朋友，接下来几个小时降雨还会持续，所以累积雨量的状况还会逐渐的上升。风雨感受就像是台风天，气象署预测未来24小时都是降雨高峰期，累积降雨在宜兰山区北海岸有机会达到大豪雨等级，尤其宜兰南部山区降雨会持续，直到25号，随着台美台风往西移动，北海岸的降雨有机会稍稍减少，雨量较大区域逐渐转移到花东，整个东半部雨势依旧明显。台风带来的风力还是相当强劲，尤其是在台湾海峡这一侧，所以包括澎金马离岛地区以及我们的整个西半部台南以北的沿海，今天还是持续会有强风。台美台风进入南海，接近越南附近时，会遇上高空低压通过。周末到下周一期间，还可能有往回走的趋势。紧跟在台美台风之后，还有一处热带性低气压生成，两个低压系统也有机会产生藤原效应。届时台美是否会大回转，来个双台夹击台湾，都还有待密切观察。三选高冠轩、柯碧轩台北曾报道。